今天来到科林的门市，帮大家了解什么是居家睡眠品质评估，以及透过专业的睡眠技师了解睡眠卫教知识，来了解睡眠人我的睡眠状况。Go！ 很多人都觉得打呼就是睡得香，那我要怎么知道打呼是不是会呼吸中止那一种呢？打呼呢，其实就是因为我们的上呼吸道肌肉放松，这个时候就会导致气道阻塞。当气流经过的时候呢，就会震动组织，这时候就会发出恼人的声音，就是打呼声咯。那常见的原因啊，其实会跟我们的睡姿，或是肥胖、年龄增长，甚至是鼻塞都有关联。那打呼呢，它也不一定代表睡眠呼吸中止症，它是睡眠呼吸中止症常见的症状之一。哇，这个机器比想象中还小，带回家自己装会不会很难？会不会带着就睡不着啦？机器只有3条线和1个按钮，使用上非常的方便。那也可以到 YT 上头搜寻科林睡得美的频道，上头也有教学影片哦。感谢说明，那我就拿回家使用咯。那这个是您的睡眠资讯哦。如果睡眠资讯上头显示您的睡眠品质状况不好的话呢，也建议您可以向医师询问，再做进一步的了解。那其实良好的睡眠呢，也是照顾自己的第一步。睡眠品质良好的话呢，也建议每年可以再记录一次。定期关心自己的睡眠健康真的很重要。睡眠顾好人不老，关心自己从了解睡眠品质开始。今天的节目就到这边咯，健康守护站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